它会很多，然后曲线很大，而且它刀子已经缩了。它机器什么用？很多到处摆，你看这个把手没用的，把手，重点没看到。这个还简单，这个是两个，里面那个。我跟你讲，就是拿去搞活的。我看那里面有很多大的，这里有没有？我们那个庙呀。